成功男人身边总是不缺献殷勤的漂亮女孩，能抵挡住诱惑的人寥寥无几。不过事业有成的查理斯却是个例外，在他心里，老婆和孩子就是最重要的人。然而公司新来的女秘书让原本幸福美满的三口之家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危机之中。查理斯与妻子莎朗是人人羡慕的模范夫妻，婚姻生活没让他们变得歇斯底里，相反，两人彼此磨合更加默契。随着生活越来越好，他们也搬进了新房子。查理斯忙完家里的事，便匆匆赶到公司上班。电梯里，查理斯心无旁骛地看着报纸，旁边的女人笑着向他搭话。两人都去22层，或许是在同一个公司。丽莎是公司请来的临时雇员，查理斯见她刚来，也笑着回应。谈话间，他怀里的文件散落一地，因裙子不便，蹲下时春光乍泄。查理斯有些尴尬地别过头，随后还绅士地帮忙。这样的举动瞬间捕获了女人的心。到公司后，丽莎才明白，帅气幽默的男人就是自己的老板。男助理见他眼神迷恋，便提醒查理斯已经结婚。丽莎感叹着，果然好男人早被别人抢走了。话是这么说，可他还是疯狂地浏览着关于查理斯的信息。下班后，查理斯准时回家，为了让妻子休息，便主动抱起了孩子。夜深人静时，他还会对着莎朗说些甜蜜的话。夫妻俩享受着难得的悠闲时光。没过多久，查理斯的男秘书因病请假，丽莎抓住机会抢下了代班助理的职务。原本查理斯有些不太自在，因为之前都是与男助理合作，但丽莎也不是空有美貌的花瓶，她处理事情井井有条，提高了工作效率不说，就连咖啡的口味也能投其所好。经过几天的相处，查理斯对她刮目相看。可丽莎的目标并不是一个小小的秘书助理，她看上的是查理斯这个好男人。特别是当他知道查理斯每天都会给妻子送一束花时，更是嫉妒到了极点。他还利用职务之便偷听夫妻俩的对话，甚至故意挂断莎朗打来的电话。女人的直觉一向很准，莎朗觉得有些奇怪。晚上休息时，她问丈夫怎么没接电话，查理斯完全不知道这件事，他想应该是新来的女秘书没搞清楚。莎朗刚要发火，查理斯赶紧解释那只是临时雇员。原来他和妻子早有约定，工作时只能招聘男秘书，因为莎朗之前就是女助理，他明白男女之间待在一起很容易出现问题。聪明的莎朗自然不会大吵大闹，他想着应该见一见这个新来的女秘书，于是隔天上午便带着孩子来到公司。丽莎见他过来，表面恭维，还夸孩子长得帅气，就像查理斯一样，话里的意思再明显不过。莎朗也不甘示弱，笑着回击，在这里工作应该很辛苦吧？还好你只是临时雇员，干不了多久。两人你来我往，谁也不让谁。查理斯明白妻子的意思，他承诺男助理很快就回来，到时候就让丽莎离开。当然这只是查理斯的想法。坐着的女人脸上露出了胜券在握的微笑。很快请假的男助理再次回归，可丽莎还是没有离开公司。她笑着向查理斯打招呼，又有员工因病请假，所以他还要多留一段时间。查理斯并不在意，反正自己没有那种心思。所以当他看见躲在茶水间哭泣的丽莎时，还主动安慰。丽莎哭诉自己总是被坏男人伤害，本着对员工的关怀，她半是鼓励半是玩笑般的说道，像你这样有能力又漂亮的女人肯定会遇到好男人的，如果我是单身也会被你吸引。听到这里，丽莎才破涕为笑。查理斯的无心之言却被她当成了某种暗示。没过多久，公司迎来了重要的节日。按照惯例，这一天会举办狂欢派对。为了玩得尽兴，所有员工都不能带家属。自从派对开始，丽莎的眼睛就没离开过查理斯。丽莎按捺不住激动的心情，主动贴身热舞。她言语挑逗查理斯，还灌他喝下烈酒，更大胆要求对方亲吻自己。查理斯急忙拒绝，随后便躲进洗手间。谁知丽莎竟也闯了进来。他不由分说地直接抱住了查理斯，拉扯间还想扒他的衣服。查理斯一把将其甩开，他怒斥着眼前放浪形骸的女人，之后便怒气冲冲地走出了洗手间。衣衫不整的丽莎不明白自己做错了什么，那委屈的表情让人以为她才是被骚扰的那一个。第二天上班时，查理斯左顾右盼，生怕遇见丽莎，但丽莎还是像往常一样和他打招呼，那淡然自若的表情就像是什么都没发生过。查理斯的心理素质就没那么强大，他处处躲着丽莎，甚至无法与其对视。下班时更是磨磨蹭蹭，直到丽莎先走才放下心来。自以为安全的查理斯慢慢走进车库，刚要开车，像是鬼魅般的丽莎也钻进了车里。查理斯还在想着之前的事，低头不语。丽莎则为自己的行为道歉。或许那天太过于莽撞，面无表情的男人终于如释重负般的露出了微笑。刚要抬头和解，只见旁边的女人竟解开了衣服。他没有收敛，反而变本加厉。沉默着的查理斯终于爆发，他觉得丽莎不可理喻。愤怒的男人将丽莎赶下了车。
回家后，他觉得有必要将这件事告诉妻子，毕竟夫妻间要坦诚相待。还没等他开口，沙朗便说起朋友丈夫出轨的事情。看着妻子深恶痛绝的模样，他又失去了说出实情的勇气。但将丽莎留在身边始终是个隐患。那个疯狂的女人就像是炸弹，随时都会爆炸。拿不定主意的查理斯只能找朋友小班商量。他告诉好友自己想开除丽莎，小班不赞成这个想法。谁都不会相信美艳动人的女秘书会骚扰男老板，相反，人们更倾向于上司对女助理动手动脚。查理斯也明白这些，但他不能坐以待毙。思考之后，还是跑到了人事经理的办公室。谁知他刚说起丽莎的名字，经理就大笑着说道：“如果你是来投诉她的，那就请回吧，因为丽莎已经辞职了。”听到这里，查理斯终于露出了笑容。他终于摆脱了近乎于病态的女人，生活似乎回到了正轨。查理斯依旧是那个顾家的好男人，但更大的危机正向他逼近。不久后，公司需要到度假村开会，男同事们闲来无事便聚在一起喝酒。期间，沙朗打了电话，查理斯离开人群，找了处僻静的地方。刚没说几句，就看见了那抹熟悉的身影。身着红衣的丽莎性感妩媚，男人们都为之倾倒，除了查理斯。在他眼里，这个女人已经病入膏肓。丽莎认为自己之所以会被拒绝，是因为查理斯不想影响工作，但现在两人不在一个公司，就可以为所欲为。查理斯明确地告诉他，自己已经有家庭，是不可能再接受其他女人。丽莎自动忽略这些拒绝的话语，她偷偷在查理斯的药里下了药。果不其然，喝完酒的男人只觉得天旋地转，被送进房间后便倒在了床上。恍惚间，他看见丽莎推门进来，随后就失去了意识。再次醒来时，房间里只剩下自己一人。查理斯以为那是喝酒产生的幻觉，也就没有多想。上午，他照常参加公司会议，只是没过多久，酒店服务员就来通知，说是他的妻子已经在外面等了很久。沙朗不可能这个时候过来，他快速走出会议厅，门口站着的是阴魂不散的丽莎。濒临崩溃的男人质问他究竟想要什么，两人不可能发生任何事。丽莎提起他以前说过的承诺，查理斯解释那只是上司对下属的安慰，如果他再纠缠，自己就会报警处理。丽莎因为男人的无情而伤心不已，郁闷的查理斯只能借酒消愁。他只希望自己的那番警告能起作用，但这显然不太可能，因为晚上回房间时，丽莎又躺在了自己的床上。他气愤地推开躺着的女人，谁料丽莎服药自杀，危在旦夕。查理斯连忙拨打急救电话，同事不明白其中缘由，只知道他的房间藏了个女人。与此同时，莎朗因为一直联系不到丈夫而担心不已，打听了一圈，终于在小班这里得到了消息。她连夜赶到医院，生怕查理斯出了什么事。恰巧碰上过来调查案情的警察，查理斯当着妻子的面将所有事情说了出来，还坚称自己绝没有做过越轨的事情。可没人能轻易相信，毕竟丽莎是在他的床上服药自杀。沙朗这才知道发生了这么多事，他觉得自己受到了欺骗。回家后，两人不可避免地爆发了争吵，这是他们结婚后遇到的最大危机。沙朗无法原谅丈夫，随后便将他赶出了家门。两人都需要冷静的时间，而丽莎就像是执迷不悟的疯子，她完全沉浸在自己的世界。当警察来做调查笔录时，她装出无辜的样子，还说查理斯爱的是自己，只是他的妻子不依不饶。说完，还拿出可以证明一切的日记本。警察只好拿着日记找查理斯对质。查理斯只觉得匪夷所思，因为日记里的事根本没发生过，一切都是丽莎编的故事，她肯定有精神类的疾病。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安全，查理斯想申请保护令，但警察却说丽莎已经去了别的城市，查理斯这才放心下来。之后的日子里，莎朗还是不让丈夫踏进家门。虽然她相信查理斯的为人，但欺骗自己却是事实。直到查理斯生日这天，她才答应外出吃饭。餐桌上，夫妻俩解开误会，冰释前嫌。可丽莎又将魔掌伸向了他们的孩子。她谎称自己是沙朗的朋友，这次是受嘱托过来送点东西。迷糊的保姆信以为真，便放她上楼。丽莎看着孩子，露出了狰狞的笑容。而沙朗和查理斯回家后，却发现孩子不见了。保姆支支吾吾地说起有个女人曾经来过。查理斯知道肯定是丽莎背后捣鬼，他赶紧开车去追，不料孩子完好无损地坐在车里。夫妻俩赶紧带着他去医院检查，好在并无外伤，但事情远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简单。从医院回来后，两人发现家里被翻得乱七八糟，不用想也知道是谁干的。为保护家人的安全，查理斯在家里安装了警报系统。几天后，沙朗外出办事，半路上才想起家里的警报系统还没开，他赶紧原路返回。刚到门口，就听见楼上有动静，原来是丽莎又溜了进来。她穿着睡衣，舒适地躺在床上，还略带挑衅地说查理斯最爱的是自己。
沙朗觉得这女人就是个疯子，转身便想报警。丽莎慌忙地拦住了他。积怨已久的两个女人瞬间扭打在一起，正打得难解难分之时，电话响了起来，是查理斯打来的。丽莎抢先一步接起电话，还没说话就被沙朗撞倒在地。她告诉丈夫不用担心这边的事情，马上就能处理好，随后便挂断了电话。战斗力不弱的沙朗很快处于上风，慌不择路的丽莎跑到了阁楼，而年久失修的地板很快破裂，被吊在半空的女人命悬一线。沙朗不想闹出人命，立即伸手帮忙，可丧心病狂的女人只想让他陪葬。沙朗见势头不对，赶紧挣脱束缚，失去支撑的丽莎掉到了楼下。不幸的是，吊灯也随即掉落，这场闹剧终于落下了帷幕。鬼迷心窍由史蒂芬·施尔执导，艾莉拉特、碧昂斯·诺尔斯等主演，于2009年4月24日在美国上映。男老板与女秘书始终是个敏感的话题，人们很容易对这种关系想入非非。最普遍的认知就是男上司会对美貌的女秘书动手动脚，但本部电影却反其道而行。在职场中，不只是女性会被骚扰，男士同样会面临这个问题。委屈的是，就算他们说出来，也没人相信。要是遇见像丽莎这样的疯女人，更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不过查理斯这样的男人实在太少，大多数人还是拒绝不了美女的诱惑，谁都想暂时脱离枯燥无味的婚姻生活，毕竟外面的世界太过精彩。不过谁能保证你遇到的呢不会是丽莎呢？这样的女人太可怕，她就像阴魂不散的魅影，只要靠近就会被拉入无尽的地狱。她的一系列操作让人恨得咬牙切齿。坏人并不可怕，真正可怕的是丧心病狂的疯子。查理斯一家被他逼入绝境，而沙朗最后的反击可谓是大快人心。当道德与法律都约束不到的时候，只能靠暴力解决问题。永远不要小看一个女人捍卫家庭的决心，她所爆发出的力量会超出所有人的想象。